6位 AI 界顶流同台领奖，一致看好 AI 不是泡沫。黄仁勋说 AI 会渗透日常每一刻，李飞飞强调它能补人类能力空白。大佬们都认同 AI 正从技术突破走向实际应用，而这份实际应用早已落地楼宇节能。AI 系统能实时监测建筑能耗，智能调控空调、照明，精准匹配人流需求，比人工管理节能30%以上。就像大佬们说的 ，AI 不只是聊天工具，更是填补人类效率短板的节能管家，既帮企业省成本，又为环保减负担。未来 AI 还会解锁更多建筑黑科技，你想知道自家楼宇怎么靠 AI 降能耗吗？